有人私信问我为什么钓鱼不带汉堡，你瞅你这话问的，我钓鱼我能带它吗？我指定带呀、啊！我钓鱼的时候，它搁水底下给我晚上挂鱼呢。开玩笑，就我的技术，我的妈呀，没有它我能钓着鱼？他就直接就看着一条鱼，那蒿鱼大脖领子，啪啪俩大嘴巴就踢蒙它，直接把鱼嘴咔一扒开，照我钩上，啪就一挂，哎，我就收杆就完事儿了。知道吗？没有他我不可能钓着鱼，我这技术不可能。带了就搁水底下，这辛勤劳作，你知道吗？瞅着搁水底下泡的都泡浮呢，泡肿了都，你瞅着都泡肿了都。